还有现场音效，你听。啊，你看，比如说我宝剑出鞘，啊，这都有音效是吧？比如说了一个非常尴尬的话题，对吧？上热搜了是吧？上热搜了是不是？你看这个时候就应该有一个特别开心的，就是一个这个字幕花字出来。哎，这看啊，这就是，但我就尽量把这个现场啊搞得跟那个综艺的感觉一样啊。比如说有朋友跟我说上热搜了，我就刚哈哈很开心。然后呢，有朋友说骗你的，我就会这样。啊，你看也一样。所以说直播这个东西啊，真的是就我尽量做到让你们有这个搞笑的地方啊。所以很多朋友看不惯直播是因为什么呢？是因为他觉得有点太赤裸了。但我说那个赤裸是那种就是太直观了啊，因为是没有任何包装，就是面对面的跟你聊天，你可能接受不了这种形式。但是我相信这样，你坚持看我3场直播，你就习惯了，并且你会爱上。